了解无？哦，哎，大家各位到问题，大家头前遮即组就是超出传统内容，就是五速啊，四速五速内容。哦，再来，各位你要看到这条 V1 3档滑行制动器，这条嘛较特殊，因为这条是带状的，所谓带状的是圆带型的，圆带型的。再来，各位你看，今仔要甲各位介绍 C1、C2 车，因为以阮的修务手册来讲，阮拢是看伊个代号。比如讲 C1 就是前进离合器 ，C2 就是啥？直觉离合器。所以讲我拢会讲大概讲伊的迄个代号。所以讲叫各位看即个代号，另外了解一下。像 F1 就是 No.1 的单向离合器。二档自动器 VCD， 这样分钟。这是基建的部分。若头前扭力变换器来讲，各位应该拢知影，内底有一个主动叶轮、甲被动叶轮，搁加有一个啥物？所谓的那个锁定离合器啦。锁定离合器就是头前给大家。再来看这个滑体，滑体的物件当然滑体内底你若分开就像迷宫迄类的。只要你这咱就今仔无讲说，今仔甲大家介绍的是伊的电磁法。之前的变速箱，上早传统出来是油压式的，所谓油压式的是靠伊的转速用干嘛啦？迄个伊分配伊的油压毋过既然即摆拢是电脑控制，电脑毋是干那电池咧控制会紧箍头的，电脑做厉害。所以讲即摆电脑是会当侦测过来信号来，伊较上信号来做动咱的电磁法。电磁法就是伫即个滑体，就是各位看到即个滑体遐，即台车伊是5速的，所以讲伊有4粒半档阀。这4粒半档阀拢是属于on off型的。所谓on off型，就是讲你有通电，伊就是 on； 无通电，伊就是啥？那是 off。你若有通电 on 就是啥啦？就是泄压，off就是关起来，就是讲就是油压。再来有3粒线性电磁阀。所谓线性电磁阀，就是依照它那个通电的电流大小来控制它的那个开度吧。了解无？这4粒是 on off型的，这3粒是线性的。再来这个 SLT 就是迄阵管路油压，咧控制管路油压，就是按咧节气门拉锁。之前有节气门拉锁就是用迄个就无即个节气叫 SLT。毋过即摆车拢无迄个，无迄个歪锁对啦。所以讲即摆是用即个 SLT。即个 SLU， 即个就是按咧锁定离合器的控制法。锁定离合器简单来讲，若总讲开自排车，你开头前，你就低档开嘛，对无？总讲头前有风力等下话，你打档正常的车，应该袂失落，袂失落啦，对无？毋过你若开变打档了，里面就失落，有可能会啥？按个锁定离合器没有解除。若像你开手排的车，开，你因为要停，你要停来是毋是爱打过时来，把个动力切除？了解了这个就是这个锁定电磁阀。这个 SLF 就是那个反冲阀，要控制那个反冲阀。从这些我讲的这4粒就是安尼换挡阀C0、C1加各位你啊看。以这个度来讲，纵R档来讲，伊是拄仔用着 C2 V0加 V4嘛所以讲这是横向。毋过你若纵向来看，这个 V0拄仔用着啥？北负加5速。所以讲简单来讲啦这台车若总讲无北负的话，有可能就是啥 ？V0有可能因为 V0拄仔用着北负。北负加迄个5速的当中了解啦再来，你要看 C0、C1 加 F0，
拢是用上，差不多逐双拢有问题。所以讲，若依照管理，阮的车若总讲面相有问，因为这顶个逐双拢有问题，所以讲伊较够歹可能。若总讲，当然阮的面相是袂遐够歹，啊，可若总讲有歹，其实大部分拢会爱固定啊，是4零4弯会较够是歹的情况，因为逐双顶个拢有问题，爱了解啊吼。再来是电磁法，就是讲伫个低档位的一档的话，伊个 S1 是 O， 所以遐是 O。爱了解了吼。所以讲伫安尼家己吐的时阵，就是弯角度拢是 O， 第三甲第四拢是 O， 以此类推啊。所以讲你安尼家己研判起来，等一个我会用因为即搭面相的资料太久啊，我找无迄个资料所以讲我会用阮即摆车变速箱，甲大家做解说。先甲大家讲就是讲，若万对 S1 即粒歹的话，一般拢会当做是后部的话啦后部的话可能都剩几速的啦，剩3、4、5档。因为你也看下第一粒后部顶个差伊无法度往嘛，所以讲伊才有可能有1速、2速，无可能，所以讲伊就剩3、4、5，安尼了解无？若总讲是2速即粒歹的话，伊有可能剩几速？剩1档、4档、5档。同学知影了解无？以此类推啦。到遮各位有问题，若无问题，因为搁有寡时间，我先向大家介绍迄个。这是即马迄个 ECT， 就是迄个电子变速箱伊讲的迄个方向，迄个做动的一寡，安尼讲的，刚刚讲的原理啊吼。首先来看仪表来讲，仪表只有一个引擎的故障指示灯，这大家知影吼。再来，这有档位指示灯，伊遮个一个 OD 啦吼 ，OD 就是咱的超速传动这是仪表图。那伊这个电脑，比较写引擎甲 ECT 就是讲引擎甲 ECT 甲变速箱的电脑拢是整合式的，整合在这里。按哥尾即摆车尾是分开，按哥尾即摆大部分拢开始整合这一个节气门油压就是安尼负荷这个节气门油压，节气门维持感知器搁还有一个车速，就是安尼速度伊即两个变速箱。伊即两大部分是即两个信号较重要，就是讲伊参考你即台车的负荷甲车速偌大来决定伊上去有电磁法，看伊伫个什么档位这样到问题。这是迄个感知器可能位置因为这是。前轮驱动的前轮驱动变速箱袂靠近。伫遮有几项感知器，各位若迄个可以了解。即个驱走位置感知器就是安尼讲的 NEC 帕再来，即个水温即个，若准讲是即摆车来讲，你若准讲水温，就是讲还未达到工作温度之前，它会把你怎样？你虽然速度有足紧，你搁拍入去低档，毋过伊嘛是甲你限制，袂当入去4档。爱了解所以讲各位老师也是你若总有开车，你若透早领车甲开，因你著吹足紧过时还袂跳入去4速，原因就是伫遮再来，搁有一个输入轴，搁有一个迄个安尼讲的 NT 甲 NC 因为安尼变速箱电脑有时会知你变速箱有问题。即个输入轴的速度感知器的，那像安尼引擎转速这个 NC 这个副轴的速度感知器就是输出轴。伊安尼，比如讲，今仔第4档来讲，照你讲应该是直接传动就是讲今日登2500转输出轴嘛，差不多爱2500转。毋过你若总讲这时阵输入轴是2500。